神仙美吗？你这就整什么业务啊？你今天是谁？我是谁不重要，重要的是臣妾现在要与大王饮酒作乐。哦，那喝点也行，累了一天了。臣妾给大王斟酒。哦，喝冰的吗？废话，这玩意儿不喝冰的还有个喝呀？你呢？臣妾今天也想喝冰的呢，那今天就同大王把酒言欢，欢声笑语，与君相伴。半杯就行了，一杯就醉了。醉，臣妾也要同大王一起醉。你可拉倒吧，你上回喝醉了，把屋里吐的满地都是，我收拾到天亮。大王心疼我。我是心疼我自己。你说吧，今天想玩啥？骰子还是划拳？臣妾不会玩这些。哦，软皮猜。好得很。喝酒。哎，不是，要不咱俩还是玩猜灯谜啥的吧？咱俩玩老鹰捉小鸡怎么样？啊！大王，你来呀，快来抓我呀！让我抓到你就遭老罪了，我跟你说。你怎么说？抓到了还演不演了？不演了，不演了，臣妾投降。大王好威武的。这变态呀！怎么说呢？喝不喝？喝呀！今天舍命陪大王。又来了，又来，又来，又来。